今天拿东西在你房间是那吗？关你就是错误的，这个地方是我们大家运动的，连你这个地方都是我。嚣张广场舞大妈嫌商场灯光晃眼，上去就把人灯给关了，还叫嚣有本事就搬走了，结果惹怒暴躁保安。这下好看了，广场舞大妈一直以来都是个令人头疼的存在，因为他们仗着人多势众就倚老卖老，不仅播放高音喇叭扰民，还各种霸占公共场所。你说他们吧，他们就各种强词夺理，简直不可理喻。这不，在广州番禺华南碧桂园小区就发生了令人愤怒的一幕，几名广场舞大妈嫌店铺灯光太晃眼，就要求老板把灯给关了。老板肯定不愿意啊，不开灯还怎么做生意啊？谁知这帮大妈竟强行将人家的店员给关了，嘴里还振振有词，你不关灯是不对的，别说你这个店了，就连整个楼层都是我们，态度十分嚣张。我你没有好说话，连这个店的服务员物业都是这样，物业是什么东西？老板说，大妈把灯关了以后，店员又重新将灯打开，他们就跑过来再闹再关灯，甚至拿铁链锁门，一直僵持了有一个多小时，严重影响到店铺的生意。大妈们还叫嚣，不服气就搬走了，别在这里做生意啊！就是这样，你们一天到晚在这里叫我们都把门关上，不用打开灯做生意了。你可以搬走，你可以不在这里做生意啊。据悉，店铺的位置在小区商业街的三楼，紧挨着老年活动中心。这些大妈平时就在室内过道上开高音喇叭、跳广场舞，不仅吵，还很影响通行。现在更过分了，连开个灯都要管。附近商户很是头疼，也曾多次向小区物业反映过，但物业也拿这群大妈没有办法，根本沟通不了。因为现在那个会所三楼的那个有一个老年人的活动中心，说这一块呢，就是用地的一个性质呢，确实是他们老年活动中心的一个用地一个性质，这个店铺的经营自己就是也强硬一点嘛，不是说非得要跟他们起冲突。这些阿姨确实是也比较难沟通。目前商家已经选择报警，具体情况正在进一步处理中。要小编说呀，还是小区物业不够强硬，真该好好学习一下南京商场的做法。你们是七点跳舞，到现在还为什么不让我们跳舞啊？大妈们原定晚上七点来商场门口跳广场舞，可是当他们照常来到这里时，却发现了反常的一幕。原本应该是歌舞升平的广场，如今却异常的安静。只见广场上站了一排又一排的保安，还有几辆停放的面包车，填满了整个空地。前来跳舞的大妈们越聚越多，看到不能继续跳舞了，他们都非常生气。他说这个地方是我们花钱买下来的，他们不给我们跳，我们还是要跳啊。大妈说，他们都已经是六七十岁的老人了，最大的爱好就是跳跳广场舞，而且每次只跳一个半小时，怎么就不能给老年人一个活动场所呢？另一位大妈也表示，他们就是唱唱歌跳跳舞，又没有做什么伤天害理的事，为什么就容不下他们呢？对于大妈们的控诉，商场负责人也很委屈，他说不是他不支持大妈们跳舞，实在是太扰民了，已经严重影响到了商场营业，再不制止的话，商家就要退租了。人家这个店铺呢，这个做生意呢也受到影响，这个行人行走也受到影响，居民呢也打过1234投诉过，这个街道也找过我们，要求我们把这个规范起来。商场负责人说，刚开始的时候来跳舞的人并不多，出于对老年人锻炼身体的支持，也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随他们去，可谁知后来队伍越来越壮大，现在每天来跳舞的固定队伍有四支，还有一支正在营建中，这谁受得了啊？刚开始商场还只是进行劝说，如果大妈们能把人数减少一些，他们还是允许继续跳舞的，谁知大家谁也不愿退出。更过分的是，他们每天晚上在客流量最高的时候把地一占，不仅扰民还会堵住路人通行，这样一来附近店铺的生意也就受到了影响，久而久之商户们也不堪其扰，纷纷选择退租，实在没办法了，商场只能想办法阻止大妈们。刚开始他反对我们是用那个蓝册子的那个架子摆了拦到我们后面不给我们砸，然后第二次就冲水，就弄在地上冲的全是水。大妈说商场保安为了赶他们走真是无所不用其极，竟然拿水枪滋他们，但商场负责人却坚决否认，他说冲洗地面只是日常保洁，完全是为了顾客着想。后来商场又弄了个高音喇叭，大妈们又不乐意了。忽然的是弄了个高音喇叭，弄几个机子音响对到我们，比我们声音还高。商场负责人也跟大妈们沟通过，实在不行你们就去公园跳吧，那里人少比较安静，
但大妈们又嫌那地方又黑又远不方便。当记者问绝不绝的广场舞扰民，他们竟异口同声的表示不扰民。看到大妈们如此固执己见，商场负责人直接怒了，一支队伍都不留，全部赶走，好言相劝你们不听，现在好了，谁也别想继续跳了。那么大家支持商场的做法吗？你们对于广场舞又有什么看法吗？评论区踊跃留言，我们下期再见。